好久不见，甚是想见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老朋友阿宗。大家知道吗？因为小粽子来到这个世界已经两个月了，然后这两个月拿姐都在哺乳期，哺乳这件事情也是相当的辛苦，没有完整的休息。为了不影响小粽子，他自己要忌口。拿姐已经很久没有喝咖啡，很久没有喝饮料，也不能吃辣的，不能吃油炸的。我在咨询了专业的护士姐姐以后，她说如果今天不喂，是可以放纵一天的。在我们家，大家可能不了解，拿姐就是精神支柱，只要拿姐开心了，整个家都开心。说实话，我跟拿姐也很久没有约会了，这不百大也快到了，我百大穿的衣服还没有着落。我感觉像我们这种老夫老妻的约会 vlog 啊，绝对不输那些热恋期的小年轻。可以吗？怎么样？不错。放纵的一天，好期待。就有好多好多东西都好想吃，天气冷了，我想吃点热热带烫的。行吧，我们出发了。出发出发。两个人在找这个灯光，你仰点脸。没有灯啊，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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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不觉得我这个感觉好像自带光一样吗？你好暗哦。我这样我也自带光呀、啊。不是当时你说我眼里有光吗？就是因为我看的是你，拿姐的放纵日，因为她今天不用喂奶了。这个人好可怜到一种什么程度？我打开他的手机，距离断奶日放到了倒计时里。但我发现你这个倒计时里有很多奇怪的日期，有这个我们俩，这个叫相爱多少天啊？为什么有我们已经活在这个世上多少天？你知道吗？很搞笑，他有一天突然跑过来跟我说，说 Jeffrey， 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我真的疯狂的想，你是不是想我完了完了完了，打不上来就死，我在说结婚纪念日不是，在一起多少天不是不是，然后他跟我说 Jeffrey。今天是你在这个世界上的第一万天。Who cares？ 我可以跟大家分享，我上一次哭就是大概跨年那几天嘛，突然有一天就是跟他说你都在这个世界上一万天了，然后他就有点就是我活不够那种感觉。你说了一句，你说人在这个世界上三万天，三万多天，然后我就突然别你别现在想又想哭，然后我就说不够，我还想要更多。是啊，你不知道你们跟你在一起的时间好短。没有，情侣之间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讨论，就是我们要是死的话，谁先死啊？然后我们俩就我先死，因为我真的承受不了没有你的那种孤单。没有，这个是我说的，你说的是我比你后面吧。我是顺着他的话说的。你当时说那我比你晚死，我就。因为我怕你，不对吧？我后面这句我后面说的是什么来着？失去别人的这个痛苦，就让你来承担。还是你就是想玩死？不是，你这样也看不出来是当妈的呀！哎，你在这里臭美什么呢？在这里，云南菜真的这么辣吗？有没有云南的老铁们说一下，云南菜是不是真的这么辣？有多辣吗？你比我还不能吃辣了。我点点喝的吧，保元气森林，因为我在减肥啊。那我也要喝有气泡元气森林。牙上有个香菜。真的？哪里啊？这里有个香菜。我一定会给你减掉。我现在已经默认，只要我想喝饮料，我只能喝元气森林。为什么？因为零糖、零脂、零卡呀。那我放纵日，我肯定要喝带气儿的。那你也放纵。那我们来两瓶，好不好？好呀。我想到一个搞笑的，这里教大家一个恋爱小技巧，好吧？低情商，那你的。谢谢。不客气。高情商，你先喝。谢谢。Cheers。干杯。怎么了？再出来一个小时就想羊肉粽了，想宝宝了。不至于吧？不要拆穿我。我这穿上干嘛？捏泥巴。你能不能说的洋气一点？那叫陶艺。在去之前要先买一杯咖啡哦。哦，咖啡，对对对。想喝很久了。老铁，你说我做的对吗？快快快，给我拍下来！快快快，正能量，正能量，快快快，离远一点。我把你拍成一米二的了。
不想做这些千篇一律的这种花瓶，就是没有什么挑战难度。我想做的就是一个不规则形状的。我要做一个给你吃的碗。给我吃的碗。你不要在这学我吧。你眼神一直在那里瞟我干嘛？啊嘞。你在做那个盘子吗？真装盘啊，然后再变成碗，啊，是一个进阶的过程。哎呦。哇塞，好厉害啊。哎，我来帮帮你啊。你帮我，来，你在发功吗？你在这干嘛呀？五起起起起，站起来猛猛。哇，完美，天哪，完美。哇，对比，快，手拿开，对比，满分。那个我不用我评分了吧。我感觉我现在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浪费了太多的泥，导致我现在泥巴有点不够了。你不是说你泥巴有点不够了吗？你从哪里搞的这东西啊？我刚才掉的。啊，哎，我不要了，沾了一些七七八八的，不要了。不要了。咱家能买一个这个吗？买这个干嘛？这费。嗯。虽然我经常夸你。嗯。但这个我真的夸不出口。手艺不太行，所以尽力了。我觉得我这个肯定比拿姐那个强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在我的小壶上贴一片叶子。我粘这个不像你一样就有固定位置的，就跟我的头发一样，它有自己想去的地方。就这样，叶子我也是随便。哎，哦，漂亮啊，就落上去了。不要限制它。是。这代表小粽子以后想干什么，我们也不会干涉。是的，就是这么有哲理的夫妇。粽总就希望你跟这个叶子一样，做自己想做的事，去自己想去的地方。有点丑，这两个平行在一起，稍微干涉一下，不能这么放纵，是吧？打脸，发现有点走偏了，不行，赶紧干预。走偏了就有点不行啊，小孩子走偏了不行的呀，要干预一下，稍微干预一下，哎，让他这样好看一点。话不能说那么绝对。你这边摔着玩呢。来，两个必须选，要一个福气袋。一二，福气袋和聚宝盆，大家想要哪一个？怎么说，美好的一天过得就是很快啊。又回到羊肉粽的世界。十二点还没过，这放纵一天还没有过哦。趁着还是放纵日，可以肆无忌惮的喝饮料。要不要再来一口元气森林？好，放纵日这小瓶不够我喝的，这么大瓶。这个大的是1.25升的，这个小瓶的是480毫升，它是它的几倍？不到三倍。我的年薪不到2亿。快过年了，如果是小瓶的可能大家一人一瓶不够喝，你可以买大的一起分。但是无论小瓶与大瓶都是零糖零脂零卡，所以说比较适合我们这种努力控制身形的人。哇，而且它这个瓶子的寓意特别好，它上面写着福和气，过年喝元气，年年好福气，下午做陶艺展示好技艺。这是做我的那个，我做那个壶不也取名叫福气瓶吗？是的呀。这叫什么？福上加福。那不得点个赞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啊，一个非常日常的情侣 vlog。 上一次我们画画的作品就永远放在了我的办公室，这一次我们两个作品也希望可以做一个装饰品。